欢是什么？现在我已经知道答案。高思悦，明明长得很一般，但却越看越好看。明明倔得让人想发脾气，出来，却又觉得他是全世界最可爱的。明明知道他在说谎，却又不忍拆穿他蹩脚的演技。明明每次哭得都脏兮兮的，但还是很喜欢你。丁宪，如果我的人生中没有你的出现的话，我是不会成为现在这样的自己的。你说你也喜欢春天，是因为春天像我。我是在遇见你之后才开始喜欢春天的，因为四月风景独好，不是吗？